这是全网颜值最顶的5寸穿越机，也是能把你钱包掏空的航模玩具。花6000多搭配一套这样的倒手飞配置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又开始了。大家好，我是519。真没想到有一天，我集齐了天剑家3款不同颜色的街舞。最早发布的炫彩版本，这次升级了全新注塑件，包括镜头保护壳、机头的运动相机座、尾部电源插口。另外 GPS 和接收机天线这次直接用软硅胶替代了传统的 TPU 打印件。之前买过老款机架的兄弟们，可以找厂家免费领取一套新款的注塑件。不得不说，天剑还是很良心的。至于粉色和蓝粉渐变款，终于是出了适配机架颜色的电机和天线，并且2款电机的外转子设计都是做成了爱你的形状。另外这3款机型的规格参数都一模一样，你甚至可以将它们混搭，把粉色的机臂侧护板装到蓝粉上，像这个样子其实也挺好看。还有咱们买机架包装里送的天剑贴纸好多兄弟都不知道干啥用，在机架侧板的这个地方咱可以给它贴上去，这不就更加完美了吗？不是？那基于3款搭载欧4 Pro 图传的街舞，我给你们搭配了一套预算在6000多的配置。飞机咱们可以在这3款里任意选择，眼镜我搭配的是大疆 N3， 虽然 N3 用的是 LCD 屏，刷新率也没有 G2、G3 高，但是它的屏幕尺寸是真的大，戴上去飞的时候真的感觉在看剧目电影一样。遥控器我推荐 T14、T12 Max 都可以， T14会更具有性价比，主要是因为它的发射功率在500多价格的遥控器里能做到最大支持1瓦功率的遥控器，不管是现阶段使用还是后面想升级远航都是完全足够。充电器的搭配其实有很多产品可以选择，不管是我手里的这个 D6 Pro 还是其他的，兄弟们一定要买带内置电源，最好还能支持双通道充电的，这样不管是在家里直接插座还是户外都是比较方便。电池是博士 P7 6S 1550容量，搭配1888 kV 的电机，平飞续航时间能够达到8分多钟，边飞边充的状态下能够一直循环爽飞。最后这3种颜色不同的天剑街舞，你更喜欢哪一款？